住了。换闷，哦，挤太深的话，它变闷痛。好，给它再放下来。刚刚没有摸哦，哪有像这样子就软掉了。哦，刚刚看它两个哦，体肩胛肌这样子，这个就斜下来了。哦，就没有像刚刚就鼓一片。哦，那这样子把它处理开，它这边就软掉，就松下来，就松掉了。好，那另外它这边翘比较多，我们用的手法就先把它震荡开。好，震荡开的话，一个是躯干，我们再做一个交叉插掌。好，把这个骶髂关节松动开。好，来，又再松下来。哎，对。这个一个是松动关节位，另外一个是松动我们属膝部内侧肌群，内侧都是缩肌。哦，那我们直接如果请他仰躺按的话，第一个很痛又很痒。对。哦，那我们就像这样子的话，他已经是做一个伸展，你再给他一点压力去做震荡，他等于就是帮他在拉筋，再震荡开。那你再收回来的时候，你现在调这个关节位就会比较好的，就比较好松了。去的胖子，它这个拉比较高哈，我们直接固定在骶髂关节外，好，髂骨上侧缘的位置，好，往下往内带，往下往内带，因为它肌肉强度比较大，所以不这样子它也不太好开。来，侧身面向我这边。胸膜全部全了。哎，还是可以，就是要这种感觉的，还是剪毛。还不够多。贴的一不小心掉了。钻性感的，贴一点毛钻性感的。哦，腰部这一块的话，哦，你看它，我们开的是上段、中段、下段。哦，你越往上带，它角度越大。对。哦，越往上面跑，它肌肉拉力，那慢慢放松下来，然后就是到下段3、4、5，哦，到骶髂。然后我们到骶髂的话，你看我们固定的位置就不固定在椎体，好像它腰椎跑掉的还好，我们就从它骶髂关节直接拉。我们拉就直接拉在它固定髂骨这一块，哦，直接带。好，再往下，我们就去带它下端这一块。它这边坐骨又往下跑，好，那我们把它做一个提拉，带高一点，好的体位，让它两边造成一个平衡。来，谢谢。好，图。拉上去就开了。来，再趴着。我们再看刚刚这一块就没翘那么高。好，这一块我们刚刚看，好，它的这一块。髂骨本来是往后面，那这样子就下去一点。好，两侧我们再去摸它的坐骨，好，坐骨接着我们再看，还有掉，好，但是比刚刚好多，没差那么多。我们再做另外一个手法，再修复，推动骶髂关节的下关节位，也就是八髎的3、4口。对，啊，你看就头就翘起来。这一招龙抬头。马上有效吗？哦，它这边就有一点，我们说有点粘黏，有一点黏黏拉着。做太久。嘿。哦，这一块我们做也是一样，做一个斜前推的手法。那这一块我们就不用手掌了，因为它关节位我们就用手肘前臂。哦，做前臂不是肘肩，肘肩下去很危险，尾椎有时候压断掉了啊。然后我们用前臂去带，那左手固定，
这个度是8髎的位置是吧？8髎下孔，就是大概3、4，就是骶髂关节下关节位。骶髂关节为什么是这么长？哦，8髎4孔，我们在下阳孔的位置，大概在这第3、第4左右这边发力。那你这样子压不行，你必须抬腿，它这一块才会打开。打开的时候你下去才能够发力，它力量才进得去。差不多是底后孔的位置。对，差不多。那就不会再抬头，就松掉了，压开松掉，它就舒服了。就不会一压就，那你松动开，它就舒服一点。现在这样子就检测，它一动肩胛就会跟着活动，就松掉了，它不会再造成它牵拉。所以你推这边只有这边动，这边都不会跟着动。所以你跟着摆动它的时候，它身体会跟着开始摆放起来，就代表它身体已经有放松掉了。如果它过度于拘谨，可能我们推这边只有这里在动，其他都是静止的。来，转过来阳台。哇，不关了，这还要穿什么？对，别穿。帮我贴2个胸贴来。你要奥特曼的还是 Hello Kitty？ 我 Hello Kitty。那我们刚刚趴着，我们有检测过颈椎。我们现在仰躺的时候一样，我们还是做个检测，因为俯位跟仰位它还是会有点不一样。第三，这个。那一个我们做托提，放着带。我们一只手托着，让它最舒适的位置，很自然的放松。右手我们再固定。这就做单一椎的调整，而不是整排都开。那这边我们在固定第4椎的地方，我们再做一个平衡修正。就椎上段是吧？对，下段也是3、4椎，因为它是第3椎往这边跑。那我们固定抵着，把它做一个调开的动作。那第4椎你两边必须平衡，所以我们一边固定这边，一边固定这边，做上下段的让它平衡。因为你一椎偏掉，它都会影响上下。一般都是一椎跑掉。